然后我们今天又有新的任务了哈，这台车子从新竹下来的，来的时候没有头，没有尾巴，没有尾巴哈，现在都装好了，已经重生了，看起来就很呛辣的颜色。虽然没有买的车壳没有马上烤漆，但是这样对比颜色看起来反而好看。刚刚下来的时候车子很多哈，包含机油加太多了，这一格机油是这个一格是1公升，那个他在新竹保养的话，保养厂帮他加了6格，加的太多的机油了，所以这个车子性能会变得很糟糕，而且引擎会漏油。好，车子已经将近要完修了，他会把后面的屁股装起来就好了。早上车子刚到我们公司俱乐部总部的时候，那个俱乐部的小姐啊，我们助理啊，还有店长都很惊讶，因为他没有装车头，也没有装车尾，就上高速公路了。那其实是我鼓励车主下来台中，让我们整个做检查的哈。我们在之间，我们装好他的车壳，然后也把他的心脏、内脏整个都做检查了，还有很多电脑晶片的部分也同步的帮他做升级。这个车子其实可以真的很流畅、很好开的。你要找到一个专业的技师、专业的保养厂，而且还要有所有的备料，你不用在那边等东等西的，马上就可以帮你处理的。那我们当然可以做到。中午呢，我们请他跟我们一起用餐，吃这个台中的肉羹，还蛮有名的50年。那车主最后把车子完修了，真的很快乐的要回去新竹了。这个车主本来要把自己来买零件回去新竹装了，后来通过电话之后，请他来台中，我们顺便把所有问题检查一下。这 Smart 的东西呢，不是方便就近就好，你一定要找专业的，才能把它整个的问题找出来。那车主很开心的回去新竹了，那我们也是做了一个好的事情，是对的 ，Smart 是可以很好开的车子，那你一定要找到对的人，那这样车子才会好开哦。谢谢。